你好，我是傻光子，也是一个花15块钱新做的，为了点小牌面，土是土了点，理解理解，招商引资用的。小爱同学，我在。打开家里的7个空调。小度在哪？要不你来干吧。之前在我为数不多。小爱同学也能远程开关空调。再比如，别比如立秋了。好了，来不及，不是点播主另外我微博也弄起来了，你过来关注一下，然后过来聊聊呗。然后就是关注网红从你我做起，就是拜拜。开始，行，吓我一跳。3、2、1，走！3、2、1，走！之前有朋